六名台湾学生组成的志工团来到印尼西苏门答腊省巴东市，走入当地农田和当地农民交换意见，祈求他们这边的收成。志工学生看了当地农民如何为稻物系上符咒，祈求谷物丰收，并了解灌溉农耕的撇步，吸收相关经验。就是他们很会利用资源，然后把资源利用到一分一毫，然后直到用到非常非常的干净为止。然后不像我们可能会比较就是不在意资源的那个完整性。对，教学乡长、志工学生也将出发前特地学习的有机肥料及微生物菌制作方式传授当地农民。那我们也把我们在台湾所学的东西就是也带过去做分享，像是我们在台湾就是有学就是如何去制作微生物菌，那我们也把这部分的就是知识跟技巧过去跟农夫们做分享，那他们也把他们自己有别的做菌的方式，那也让我们做记录，然后让我们带回台湾。16天在印尼偏乡的体验，让这群志工感受到印尼朴实的乡间生活。虽然一开始需要适应当地饮食，每天顶着大太阳学习，离开时仍感到依依不舍，不仅互相交流，也将台湾的关怀传播出去。